大家好，我是飞哥。作为一名摄影区的萌新 UP 主，我一直都知道收音对视频来说特别重要。之前我都是用领夹麦克风来收音，但是今天这期节目，你们有没有感觉到音质明显不一样了呢？没错，我要给你们介绍我新换的这个收音设备——闪客 PD200W 桌面无线麦克风。它是第一款支持直连相机的桌面麦克风，而且还是无线连接。你们看，我面前的这支麦克风底下没有任何的接线，它是无线的，用起来非常的方便。只要把接收器插上相机，声音就直接录进视频文件里面，不用在后期再同步。对新手来说真的是太友好了。当然，它也保留了 SLR 的卡农线的接口，这个卡农线的接口。专业的玩家可以接上线来实现更加专业的收音效果。它还能用 Type-C 线直接连接手机或者电脑，万一接收器一时找不着，像我这种经常丢三落四的人就很有用，随手找根手机的 Type-C 线就能够顶上。后面还有一根 3.5 毫米的耳机监听孔，可以插上监听耳机实时监听自己的声音。麦克风上的按键和功能，附赠的说明卡片写得很清楚，可以随手夹在支架上面，忘了就随时看一下就好。这里我就不过多介绍了。这里我要提一下，这个一键静音的这个按键对主播非常友好，遇到一些突发的状况，按一下就能直接静音，避免直播翻车。我现在按一下啊，是不是完全没有声音了？我们拿开麦克风的防风海绵罩，能够看到里面是一个30毫米的超大的收音单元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普通的零夹麦和它比，就像是手机1英寸的底对比中画幅6×6的大底，差距非常的明显。下面我们就来对比一下闪客 PD200W 和领夹麦克风实际收音的效果。Hello， 你现在听到的声音就是由猛犸的 Lock M1 无线领夹麦克风录制的声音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Hello， 你现在听到的声音就是由闪客 PD200W 无线桌面麦克风录制的声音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是不是差距挺大的呢？ PD200W 的声音更加的饱满，更有质感。它支持 128dB 声压级，基本不用担心爆音。82dB 的信噪比带来录音棚级的纯净度，环境噪音也几乎听不见。这支麦克风还能用它自带的 MonoLink 软件来调节，电脑和手机端都能下载。界面非常简单，小白也能够很快速的上手。主要是可以调节增益、监听音量、降噪强度、场景模式还有灯光效果等。我们先来听一下它的降噪的4个档位的声音的情况。我们现在来测试一下闪客 PD200W 无线桌面麦克风在各个档位下的降噪的情况。环境噪音只有机箱风扇的呼呼声，现在是没有开降噪的状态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现在打开轻柔降噪模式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现在是均衡的降噪模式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现在是激进档位的降噪模式。锄禾日当午，汗滴禾下土，谁知盘中餐，粒粒皆辛苦。软件里面还有4种场景模式：原声、播客、游戏还有唱歌。我们来简单的听一下它们有什么区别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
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1、2、3、4、5，上山打老虎，老虎不在家，放屁就是他。接收器上还可以选单声道、立体声和安全音轨这3种的录制模式，它也支持1拖2，适合访谈或者乐器弹唱这类需要多麦的场景。不过我目前还用不上。虽然它叫桌面麦，但带出门也没什么问题。用螺丝刀从支架上拆下来，体积并不算笨重。接下来我就带它到户外试试实际的收音效果。没错，虽然这是一款桌面的麦克风，但是它这个麦克风这个主体是可以拿下来，你也可以带到外面来录视频。像是我有一些口播，经常也是到外面来录制的。我现在就是到更极限的环境来测试一下这个降噪的效果。可以看到我现在就是来到了一个马路边，旁边就是马路，这个噪音是比较大的。我现在是没有开启降噪，我们可以听听看现在此时此刻的收音效果是怎么样的。然后我现在开启了轻柔的降噪模式，刚好旁边的车流非常的大，我们听听看现在的收音的效果怎么样，这个收音的效果行不行？然后我现在就是打开了均衡的降噪模式，可以听听看此时此刻它的降噪的效果怎么样。我现在打开了激进模式的降噪，我们可以来听听看现在的收音的情况是怎么样。1、2、3， 1、2、3。刚刚在相机上回听了一下这个录音情况，我感觉这个麦克风的降噪应该是挺屌的。然后我现在把麦克风的这个线拔掉，用相机的自带麦克风来收一下音。现在我把这个麦克风的线拔掉了，大家可以听听看这个环境噪音，旁边的这个车流的噪音应该是还是挺大的。没错，我都不用去电脑上面回听这个声音，我现在就直接说个结论吧，就是这个麦克风的降噪效果真的是真 TM 的屌啊！我直接就不开降噪模式了，我现在就是没有降噪的这个状态。旁边的车流驶过的话，麦克风应该是一点基本上收录不到的。这也是动圈麦克风的这个优势之一，它的收音的话是跟说话的距离有关系，所以即使你外面的这个噪音很大的话，但是呢，它这个是动圈麦克风，靠近嘴巴的地方，这个收音的效果才会更好。所以这个麦克风我非常的推荐大家使用，真的是非常屌。好，我们回到室内。总的来说，闪客 PD200W 这支麦克风给我的感觉就是专业并且友好，它在设计上考虑得很周全。无线直连相机对视频创作者来说省去了后期同步的麻烦，保留的 SLR 接口和丰富的连接方式，又能满足专业录音和灵活使用的需求。音质上，大振膜的单元带来的那种饱满和清晰度，确实不是领夹麦能比的。尤其适合对音质有要求的口播、直播和录音，而像一键静音、APP 调节、安全音轨这些功能，又把专业设备变得很容易上手。不管是刚开始做视频的新手，还是需要可靠专业收音的工作者，它都能很好的覆盖你的需求。它可能不是最便宜的，但是绝对就是那种你买对了就不用再折腾的那种设备。如果你也在找一款能大幅提升视频音质、用起来省心的麦克风，闪客 PD200W 真的是值得你考虑。好了，以上就是这期分享的全部内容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觉得还不错，别忘了点赞、投币、收藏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